你最想了解谁的职业？你呢？啊，我啊，感觉大家职业都挺好奇的。来了，来吧，请坐。你们谁的比较好奇？不知道他的这个职业是什么，但我感觉他应该跟我是一个圈子里的人。只是一直很好奇，我很想去多了解他，也再看看是不是有更多生活上有重叠的部分。其实我对他的一些经历比较好奇，觉得这个人会有更多的惊喜吧。我们可以先猜，可以的，可以的，可以。我现在开始思考这个世界上有什么职业了，你知道吗？就这个世界上什么职业？那我们从谁开始猜？可以从你那边啊。我猜是猜我还是我开始猜？这是猜你，猜我的职业是吗？哦，大家开始吧，来吧。关键要素8点半上班。我觉得是跟煮饭有相关的。什么鬼？就是美食博主或者是，但是8点半就去煮饭，好像没必要。对哦，好可爱。我觉得像幼师。我觉得老师真的像。对，幼师有点像，对。跟教学相关。大学辅导员。哦，我这么有文学气质吗？对，看起来很有爱心的感觉，很有耐心。我也觉得有老师的感觉。其实现在都是老师相关，然后是做菜相关的。我现在有点后悔了。我明白，做菜的老师嘛，你可以结合的，做菜的老师。做菜老师。我先揭晓。好的，我来揭晓。好 ，OK， 开始了。好。救命啊！大家好，我是永远真挚、永远热烈，但是有过一些人生经历的郑文英，在国企做一个小职员。办公室文员哦。如果说快乐是金钱的话，我可能是世界首富吧。快乐能给我带来源源不断的力量，很有感染力。想怎么介绍？叫我公主殿下。不好意思。我记住了。救命！我是一个搭进搭出的人，想法其实很容易跳跃，时而这样，时而那样。然后我也特别容易去遗忘一些不开心的事情。遗忘对我来说，它更像是一个褒义词。我脑海里的成就是有一个女强人的形象，就是那种雷厉风行、杀伐果断，非常明白自己要做什么。如果我能成为那样也不错。国企办公室文员啊。我没想到，原来其实真的有人可以把快乐保留的这么纯粹，就是不一定要达到什么人生的成就才觉得快乐。反正我对那个是印象挺深的。我其实觉得挺难的一个事情是什么，就是让我做一个特别稳定的工作，我其实有点静不下心，所以我有时候很佩服这样子，因为一定说明什么，他们知道自己想要什么。我毕业了，下一位。你点名下一位。我点名是吗？开始接龙。那肯定是宝藏男孩，我豪哥。那我想看永豪的。永豪。看永豪的。我也想看。我没想到是卡卡也会 cue 我说，想要看我的职业，因为我跟卡卡就是今天晚上煮饭的时候才聊的比较多，所以那一刻是有点反应不过来。
猜一下，猜一下永恒。他是比较自由的职业，对不对？啊，对，摄影师。我可能跟他就是那天我们出去聊比较多。对，我个人分析哦，他说他那个。我说现在不是很多人线上办公吗？然后他会说他喜欢面对面交流，能面对面就不打电话，能打电话就不语音不文字，容易误会。对，他说容易误会。我还是习惯这样子语音，对，或是直接聊天，面对面。我觉得他说如果要面对面沟通，可能是老板是他自己项目的 leader。律师吗？但律师不算是自由职业。开餐厅的，对的，煮饭厉害。或者我想想还有什么？我等你说完，我就可以说，请看 VCR。请看 VCR。好，我看。好吧。哇哦！我叫苏永豪，可以叫我收庄。哦，餐饮。哎，你看看，漂亮，咖啡师。哦。现在是我经营我自己的咖啡店第360天，很多人会问我对自己的现状会满意吗？对我来说，答案肯定是很满意的。我之前在香港科技大学研究生毕业之后，就直接成为一个土木工程师，曾经做过港珠澳大桥人工岛填海的一个项目。我当时泡在海水里面，整个人都是咸咸臭臭的，晒得很黑。哇！咖啡店老板又是土木工程师。哦，厉害！我自己是一个很坐不住的人，也是个乔治一的人，想要去尝试世界上所有未知可能性。这个跳伞就厉害了。玩一点新的体验，让我自己的人生多点色彩。我算是猜到了一点点，猜到一点点。所以你是从一个建筑设计师，然后决定去做咖啡店的老板？对，好像过上了很多人多少年以后想过的这种。对，我觉得真的很勇敢。就是就比如说他学了一个其实很复杂的东西，然后最后他决定去追求很 peace，还是就是我很诗意的一种东西。对，你应该是一个适应能力非常强的人。就是我很喜欢尝试新鲜事。喜不喜欢？看完他了之后，就是工程师的那一块，对我来说是觉得反差挺大的。但是后面做咖啡的那一块，我觉得其实跟他现在的状态是非常的符合的，就是一个还蛮逍遥、还蛮自洽、蛮自如的一个状态吧。又加分了。对，在卡这儿是不是？对呀。苏永豪的话，他的兴趣爱好跟我是高度重叠的，他也会喜欢户外运动啊，然后一个人旅行啊，就是对这个人还是挺好奇的。夏也好，你选择下一位。我想看梁田的。我们不猜一下吗？猜了吗？哦，对，还没猜呢。来吧，你们猜一下。昨天你们俩聊天了，给点线索。他就是说，一直要从自己家里边往上海飞，然后有待过一整个月出差，这应该是一个主管或者是自己老板的东西。好的，上市公司老板。我看起来这么，他们完全不认识他。
所以我们这个节目其实是一个找工作的节目。哎，我想要 offer， 能不能给我 offer？ 有没有上市公司想让我做老板？我去做一做就。你去放吧，我就不说了。我去吧，去。好，答案即将揭晓。人生100个心愿清单之感受风吹来的美好。我去下一个目的地了。清单存在的意义不是实现，而是出发。我比以前认识自己认识的更深刻了。以前我自己会给自己设很多条条框框，那个时候对于自己内心的需求也没有特别明朗，人生仿佛一直很顺遂，活成了很多人羡慕的样子。我顺利考上大学，也找到了自己喜欢的工作，湖南卫视主持人。我是梁田，梁田儿。我辞旧迎新又一春。哇哦，太酷了！我见他第一眼，我说啊，是那个梁田吗？还是认出来的。迎新春，江山壮丽，皆得所愿。偶然之间，我看到一句话：人生不是轨道，是旷野。于是，我勇敢地跳下那辆平稳行驶的列车，我可以随心所欲驶向任何地方。离开稳定工作并不是我生活的终点，而是我迎接全新挑战的起点。我想说，我真的很喜欢现在的自己，有种自由、勇敢、充满可能性的感觉，真的太棒了。太好看了，很大气。哇！看我们这胡颖婷这眼神里，太酷了，太酷了！看完梁田的片子之后，老实说，我没想过是这个方向的，因为我没看电视，没看电视剧，电影也很少看，所以我那个时候发现啊，原来是一个这么厉害的主持人，而且他是从一个很稳定的职业换一个另外的一个人生，我觉得跟我挺类似的。他做了一个蛮大的改变，然后我觉得他非常清楚他自己想要什么，那我觉得这是非常不错的。我以前在2012年大学毕业，到湖南卫视工作了11年。哇！然后我是去年离职的。哦，对，我就去年离职。对，去年从台里离职。那其实做出这个决定其实蛮大胆的，因为你的平台很好。对，那是我觉得那对于我来说那是天花板了。到那个位置是很多人都很羡慕的位置，很羡慕的位置。因为这样，所以他这个才更很大胆。对，真的很大胆。这个时候采访一下，就是那是一个什么样的契机呢？没有契机，我觉得也是一段时间，就是我自己一直在思考，在纠结。自己觉得我好像想要更多可能性了，就是我在我这个单向行驶的轨道上面，也不是说一眼望到头吧，我就是觉得我好像被困住了，然后上不去了或怎么样的。就有一种我想试试别的，因为人生就是来体验的。然后我离开非常稳定的地方，然后去拥抱很多未知。我想靠自己的双脚走出我自己的那条轨道，而不是在别人搭设好的既定的轨道里。哇！我们下一位想看谁呢？你只能选男的，对，你别看我。猜允婷吧。模特、设计师，有可能是模特兼设计师。模特只是很小块，模特可能是一个业务，对。一定有模特，
请看 VCR。我叫胡允婷，英文名字是 Callum。从小到大，我觉得我跟水有着特别的缘分。生活过的每一个地方，香港、日本、英国、台湾，不管我搬到哪里，只要能待在水边，我就觉得特别的治愈。我觉得我的个性也有点像水。哇，这个镜头哦，水是柔和包容的，它会根据容器的形状而改变自己。我也有点这样，总是会适应周边的环境，还有别人的期待，按照常规的路径完成了自己的学业，从大学到硕士一路读了下来。之后也非常的幸运找到了一份大企业的 HR 工作。啊，你这 HR 也太帅了啊 ！HR 这么帅的话，递那简历的人就更多。每天做着差不多的事情，走到办公室里，我总会问自己，难道我这辈子都要看着一样的这四面墙 ？Stop！ 水其实也是可以很多变的。我决定为自己平静的生活制造一些风浪。Future， 我的妈呀，鸡皮疙瘩都起来了，我绝了！哇，这个太高级了，这个。我搬到了一个陌生的城市，开始了一份全新的工作。被我们猜中了，这不是模特谁信呢？这谁信？通过打排球认识了很多跟我兴趣相似的朋友，让我可以更快的熟悉上。虽然年近半熟，但我觉得还有许多的心愿和挑战等着我去完成。我的妈呀！都被你们猜中了。这个职业已经刻在身上了，太适合了。但是他是真的是 HR 这个事儿让我很吃惊的。允婷算是我们当中比较不太主动表达的人，就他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公司里最不可能做的就是 HR， 有反差。HR 做了多长时间？HR 的工作就是做了2年半多，后来感觉之前的工作非常的规律，所以就想说大胆的去换这个跑道试试看，然后刚好在这个时机点就遇到了就模特这个机会。我蛮感谢就是家人还有老板们都是蛮支持我的，我觉得这很好。好，那下一个就夏夏。好，那你们先猜吧。哇，太难了，夏夏好难猜哦。我觉得他是写文字或者是拍摄的，会一直去旅游博主。可旅游，我觉得可能旅游博主如果长时间在外面的话，就是你很难免风吹日晒，那你皮肤真的很好。对。哎，我做了8年工地也晒不到多黑了。哦，对哦，你好跳跃。我就觉得是旅游博主，这么定了，我是这么想的。就这个，没有别的了。你像设计师什么的，你有这个转变吗？你有转变，我的转变可能是最大的。最大的。原来是医护人员变成 DJ， 什么？哎呀，不是，那没有。哦，好难猜。嗨，我是夏梦婷，这是我第5次搬家了。这次我选择了昆明。很多人说我这样的旅居生活太不稳定，但我觉得心安即是归处。
我的工作是室内设计运营，主要负责客户的维护和工作室的统筹工作。室内设计运营，你怎么猜到的？因为感觉他就是穿衣服什么，他是有色彩和搭配的。平常喜欢画画、倒腾组装 DIY、逛公园、户外运动，专注每一口呼吸和脚底下的每一步。徒步就是陪自己好好走一段路。花会沿路盛开，以后的路也是。我觉得人生不设限吧，如果你做出坚定的选择，非常勇敢的走出那一步，我相信是可以得到自己想要的生活和答案的。好酷！夏夏他很有勇气，他主动出击，主动去选择他想要的东西，并且得到了他想要的那种快乐，这种状态，我觉得很棒，很羡慕，那是我身上没有的东西。夏夏打破自己的常规，他其实把我的生活的梦想那个样子给活了一遍，所以这个点其实是我当时非常非常羡艳的一个过程。很欣赏他做出这样的改变，希望说自己以后可以找到生活中这样的平衡。所以他现在就是旅行各地，然后旅居，那怎么赚钱啊？他可以线上工作。我其实就是归零了，然后就是选择了一个自己觉得更舒适的生活方式吧，就是很洒脱的感觉。是啊，就是总要舍弃一些什么才能得到一些什么，有舍才有得嘛。对。到了30多岁这个年纪，你已经积攒了一些东西了，你手里已经有一些东西了，然后你去抛掉，再去选择一些新的，这个就是需要很大勇气。对，是啊，真的好酷啊！这每个人的生活好酷啊。对，生活的不同活法。人们好勇敢啊！哎，他们都很像哎。对，就是一个主题，不走那轨道，要走旷野。对，太有魅力了，这就是30+的魅力，我觉得。夏夏选谁啊？我生活没什么特别大的。猜一下，我们俩是一个学校的。我猜你应该是我师弟。师姐啊，那就肯定是传媒行业相关的了。是在镜头前还是镜头后的？台前台后都做。我觉得广告吧。广告，因为后面可以做规划，也可以在前面拍。啊，有道理啊。有道理。去吧。好。师弟，快去吧。好的，师姐。真的假的？我好好奇啊。嗨，我是骆俊帆，今年30岁。起床之后的空闲时间呢，我一般会读书。读书对我来说，一开始是非常功利性的，但慢慢的呢，其实这个行为就变成一种习惯。哇塞！然后另外一个爱好呢，就是收藏手办了啊。没事的时候呢，其实我经常会看一下我的这些老伙计们，他们每一个收藏呢都有自己的小故事。海贼王对，我超爱，好羡慕哦。原来会说到，你小的时候欠下的债，你长大之后总要还，这些就是我来还我小时候的债。我是一名主播，同时也是一个主播的培训师。主播工作占了我生活当中的80%-90%的时间，所以工作是我的物质基础，同时也是我的负担。其实我生活很像是一个围城，生活的日程几乎被工作全部填满了。这时我开始思考，拿时间换钱，这就是我要的人生吗？未来我期待能找到关于生活、工作和爱情的全新答案。
主播。怪不得昨天你说那个，就是你很多时候都已经不想再说话了。那确实，主播的这个开口这个说话的时间很长。是的，是的，是的，是的。哦，说太多了。最长的一次应该是连续播14个点儿。然后平均我们短的就是6个点打底，7个点是正常。然后因为我除了要播还要上课，一天11个小时，就这么不停的说，不停的说，不停地说，是一个家常便饭。但这是个新兴行业，特别卷，就特别卷，所以你只能不停的工作，不停的工作，不停的工作。是的。所以就是我很羡艳你们的生活，你们的生活就是我觉得啊特别棒的，但这个圈子我暂时跳不出去。对，大概就这样。理解。你们其实都有一个重大变化，但我可能有好几个重大变化，就是职业我基本上就是换了很多。哦，他也换了。都厉害。开始跟我朋友开一家餐吧，啊，然后呢，大概也是运营1年吧，反正就失败了。然后这个时候就回到杭州做这个艺考培训。然后再接下来就开始做这个主播，但这个职业我是不是那么的喜欢的？但是我可以说句实在话，干这个本质原因就是为了钱。那时候其实你原来在北京去追逐梦想的时候，我觉得是浪费了很多时间。这是我25、26岁的时候我25、26岁才第一次找工作，然后就想要把这事情做好。所以现在这些东西其实本质上是为了给自己、给父母一个交代。然后等到我觉得32、33之后，就可以过自己的人生了。大概这是我的想法。呀，他怎么心疼了？我觉得他可能给职场这边压力给到太大了，然后需要一些多一点的喘息的机会吧。那只剩我了，女孩啊。我也很期待。对。我到底干嘛的？反正肯定是职场的这种，你会觉得他工作很稳定而已。我已经变完了。变完了。对。你也变了。对，我是反差感很大。很大的。我觉得他才像 HR， 是吗？对呀。我觉得他应该还是做业务的。要不就直接看吧，直接看吧。期待住了。我是任嘉碧，今年32岁。目前是在一家私募基金从事2级市场投资研究，是一名研究员。哇塞！我是一个喜欢不断学习、不断探索的一个人。对于很多人来说，30而立，但我却在30岁选择了转行，离开了北京，来到上海，从文化传媒行业转型到金融行业。他也是转行。很难，这个很难，这个事情超难。太牛了。我大概是在25、26岁的时候就有一个非常明确的想法了，然后大概在27、28的时候开始着手做一些准备。转型的过程中可能会经历一个非常漫长、迷茫的等待期。但是等这个机会出现的时候，我一下子抓住了它。金融它打开了我对世界的一个认知。生活它其实是一场勇敢者的游戏，因为你的勇敢，你会收获到很多意想不到的东西。所以我仍然会坚持去勇敢冲击更多我想要的东西。很棒。好帅啊。不是，我觉得你特别厉害的在于你完全转了
我个人觉得对，因为专业性的东西很强，靠自学。对，确实有一段时间就是学到我现在的包里都有速效救心丸。哇，当然我不是说这是个好事，但是有一段时间就学到真的超级累。因为你刚刚就是小片里面那个你说这个过程是怎么样，我一下子觉得这个女孩好怎么说呢，好坚韧，就是我定的目标我一定要完成，因为相当于你是从零开始学。就我觉得真是个狠人儿，我觉得就是人狠话不多，运气也好，我运气比较好。是你自己特别喜欢这个东西吗？对，他们一开始问我为什么转行，我说其实一开始转行其实当然这个2级的金融市场这个光环肯定是在，但是我真的进入这个行业了之后，我发现这个光环其实真的是次要的。我跟很多人打交道，上到董事长，可能下到他工厂里的工人，就是我都会接触很多不同的人，然后你看每一个人在自己的行业上就是在认真努力，他是在为他自己认真努力，但是你就感觉就是真的是所有的这些人共同推进着我们这个社会往前走，就那种是一种就是你看到你就会起鸡皮疙瘩的场景啊，就是有一个视角是更宝贵的。其实能提炼出来很多这个底层的一些逻辑。对的，真的就是你看世界就更清晰了。哭了，我只是觉得大家都好棒你其实感动的感动落泪了。我们所有的人，对，我觉得真的有个对我们现在女性的力量，就是温柔有力量的感觉，是不是？I'm known by many different names. 这个是真的是，好烦怎么回事？怎么回事？你要努力到吃速效救心丸的地步，然后可以回头来风轻云淡的说自己这只是运气好，这个真的是经历完了之后才能这么说的人。I follow the gypsy fairy queen. 我觉得他第一天看起来比较斯文，可能甚至是害羞的。可是今天看起来他完全没有，他非常的稳重，非常有条理，非常清楚他自己想要什么，然后感觉说他只要有设定什么样的目标，他就一定会让自己达到。非常欣赏他这一点。超级棒！好棒！有你这份热爱，做什么做不成？说得好，真的太有力量了。好了，那我 Q 我们现在最后一位压轴出场。哇！我觉得他是事业型的男生，也像，就是一看就比较严谨的职业。对，医生像吗？不是。分析师不是，想不出，你放吧。放吧，来吧，拭目以待。我叫张晨曦，今年40岁，是一个计算机科学博士。哎，帅的呀！研究的领域是人工智能和视觉计算。本科毕业于浙江大学竺可桢学院，博士毕业于美国肯塔基大学。学士，挺帅的，听着就好难，听取蛙声一片。在新加坡、美国、瑞士3个国家有过11年的留学加工作经历。在我研究的领域，很多可量化、可度量、可计算的东西都是冰冷。但是我的工作带给我的性格和精神层面的影响，不是冰冷，更多是一种严谨、细心、具有逻辑性。作为 AI 的使用者，只要我们不冰冷，我们就能够把它用的有温度。我觉得我给人的第一印象，外在的感觉和内在的性格里有蛮大的反差的。我的外在其实更多是给人一种有一定的距离感，
但实际上我的内心里还是一个很有温度的人，因为我的家庭是一个非常温暖的家庭。在我30几岁的时候，我收到了一份特殊的礼物，里面的内容是我父母用磁带记录下我成长的各种瞬间。我始终相信人与人之间的温度是在传递的，而我也愿意把这个温度不仅带给身边的朋友，还带给我喜欢的人。30岁的我在海外漂泊，40岁的我希望有一个安定的生活，离家人近一点，也想有个人能够携手相伴，一起经营好我们的生活。这就是我，张晨曦。我希望一直做一个有温度的人。哇！给一个强烈的鼓掌，强烈鼓掌，强烈的鼓掌！你看看，共鸣开始了。肃然起敬，要拜，要拜啊！太厉害了！职业一公布，真的不一样了。对。刚才你们每个人都有一个蜕变，你不需要了。然后呢，在我这个最后播之前，我都担心我是不是有点拖后腿，没有完全的蜕变。不，我觉得蜕变的话是始终还是对自己的生活里面有不满，但是我觉得你能在同一个道路里面不停的坚持，这个事情其实是很难的。其实我读书读的时间很久，毕业了就30岁了，挺焦虑的。我的同龄人已经起步了嘛，并且在事业上有一定的这个起色了。我呢，那时候还处在一个很未知的状态。读博士挺煎熬的，因为你在做一些东西可能是别人没做出来的，你做才有意义。然后你也不知道它能不能做出来。然后你做了几年，可能做着发现走不通了，你可能就得换一个 topic。所以说，带给人的那种心理上的那种风险和未知的感觉特别大。那时候30岁，然后我算是在黎明前的黑暗吧。然后我父母其实那个时候给我写过一封信，就那封信其实对我的触动特别大。我爸妈跟我分享了一下他们对这个30而立的解读，就是他们觉得30而立其实不在于你有多少财富，而是在于你的精神层面，你的心灵上是不是非常的独立？是的。你是不是已经能够承担起你应该承担的这些责任？你是不是对于你的未来已经有了一些理想和一些规划？如果从这个角度上来说，他们觉得我经过了这么多年海外的留学生活，都是一个人这么熬过来的，并且马上就要完成这么大一件事情，他们认为我完全是配得上30而立的。所以那个时候这样的一个信给了我特别大的一个精神的力量。你看他父母会给他记录小时候那种录像，就很有爱的一家啊，那父母可真好。然后我就博士就毕业了，跟很多我的这个同行比，我觉得我还远远不够优秀，因为我周边那个优秀的人真的是太多了，尤其是像这种 AI 行业、高科技行业，人才真的是很扎堆儿，所以我一直从小到大的压力都特别大。然后我在硅谷工作了几年，做的是图像处理方面的一些研发，跟女生的这个很相关，是做很多美颜的这种技术，我都做过。后来回国以后，我换了一个 AI 的赛道，我是去做了几年自动驾驶。自动驾驶好酷，是我做过的最难做的技术项目，也确实是取得了一些成就。直到最近这1-2年，其实我反倒是越来越清楚自己有什么样的性格特点吧，然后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我希望我的人生不只做一件事情，我希望我堆叠起来各种各样的不同的技能，每一样我都以最高的标准来逼自己。好棒啊！
我觉得大家都在各自的领域清醒又闪闪发光。就是我发现，不管我们说是什么领域的，是什么职业、什么行业，就是大家在这个年纪，我一直想说，就是工作它不是生活的全部。就大家或多或少做的这个改变，可能也意识到了，就是我最重要的是我想要什么样的生活。对。然后大家做的改变是基于我想要什么样的生活，反推我要这个生活的话，我需要一个什么样的职业。对，而且大家都是在到这个半熟的这个年龄段了，才真正的想明白自己想要一个什么样的。对，我觉得大家可能的转变多多少少来自于清楚了我到底想要什么，或者我不想要什么。但是多数人在这个年龄段是没有勇气去做很大的转变的。然后我们感觉好像冥冥之中被聚到了一起，都是好棒。是的，看了大家的片之后，其实我有小焦虑一下，我觉得大家都好棒，就是会有一种我好像30多岁了，然后我的人生经历还比较单薄，大家都是有一种很高质的感觉，然后可能我像个空心人一样，我就是天天傻乐。说实话，我就是没有勇气做转变的那个人。但是你很快乐啊，你快乐就够了。对啊，我觉得你是最快乐的一个人啊。我们只是追求快乐，换一种方式而已。就是我可能是想的最少的那个人，因为我很贪恋现在有的所有的东西，所以我会觉得你们有勇气去放下你们有过的东西，是一件非常有勇气的事情。我没有办法想我现在身边的这一切，所有给我安排好的人生，我要用一个什么样的角度才有可能去突破它，或者是在我连这个把抓手都没有。其实我觉得不一定每个人都一定需要这一个阶段。比如说你真的人生你一开始就走在了应该走的路上，那就没必要。我明白你说的，只要你去享受当下，你觉得舒服就好。我们只是在不停的折腾。对，因为你的快乐是知足，但很多时候快乐约等于欲望。很多人他其实很痛苦的原因就是他不会管理自己的欲望。其实我有时候就是这样子，想要的东西非常非常多，欲望很大的时候，反而你会非常非常的痛苦，因为有些东西你舍不掉，但你还想要更多，这个事情其实是很痛苦的。Get your shopping on at the mall, max your credit cards, you don't have to choose, buy it all. 就是一下子感受到了八种人生，就是很鲜活，非常美妙，对，就是很奇妙的体验，对的。对，哎，现在就差点小麦果汁儿。都是五颜六色的，是五颜六色。我以为自己的经历很独特了，但我发现每个人都是独特的、独一无二的，并且勇敢的。就感叹这个世界上有这么多勇敢的人、优秀的人、美好的人，而大家年纪还差不多，是吧？还有可能收获一份爱情吗？附加。这一趴讨论质量好高呀，冲击太大了。哇塞，第一集就话题高度就已经到这里了吗？但是我觉得抛开话题，就是反正给我个人感受最大的是，这些人虽然初见，但是非常真诚。比如说骆俊帆刚才讲的那一番关于欲望的这一段话，我觉得无比真诚。就有的时候不见得是比如我们的愿景或者什么那是非常好听的，那可能它包裹的无非就是我们真实的欲望，我们想要更多的钱，我们想要更有名，我们想要怎么样之类的。然后那个东西会在推着我们停不下来的同时，会带给我们内心很多那种黑暗的负面的压力的东西。我觉得他把这个话能说给卡卡听，是在那个环境里面抚慰了卡卡，就是没有关系的，这些大家从 VCR 和短片里面呈现这些多姿多彩的背后还有很多很多的东西，你完全没有必要说因为有这些模板我要去照写一个什么。对。而且所有那些经历，其实他们也在追求的就是突破之后内心当中找到真正的快乐。那他一开始起点的时候他就是快乐了嘛，所以如果你就没有必要说非要去按这个路走一圈然后再找到。
对，卡卡很幸运啊，他一开始就找到了自己想要的生活，但是也可以是，就是我突然发现说，原来我还可以改变。那你如果自己愿意尝试改变，身边这群朋友也会告诉你会有什么样的方向、角度，会起码他现在这个阶段是很享受的，这也是一种能力。是啊，对，人生模式都是个性化的，对，人生和人生之间没有可比性，说哪一种更精彩或者哪一种更好，没有这个比较。其实我们都是在找让自己最舒适的生活。如果卡卡觉得这个生活是他最舒适的就可以了。人生它其实是由一个个量变构成的，很多时候我们要提高我们的量变忍耐值，欣赏量变过程当中的那个体验，而不是说我怎么才是快乐呢？我得看到质变发生我才快乐。那么每一次量变发生，我们就能够感到快乐，那我们的快乐就会源源不断。然后刚才其实晨曦讲到一点，就是爸爸妈妈给他一封信，他的父母给他记录小的时候的片段，在长大的时候寄给他，应该就是父母特别关注孩子的成长。就他的这个家庭结合上他的谈吐，会让我觉得这个就是父母对孩子的这种支持，在关键时刻真的是起非常非常大的支持的作用。那我非常认可他爸爸妈妈说的，就是你只要这个时候有一个非常明确的目标，有个非常完整独立的人格，然后有你能够完全可以承担的责任，我觉得这句话说的太好了，真的太有力量了。对，所谓的30而立，根本不是说你那时候就一定要有很多的财富，或者说那个年纪一定要成家。现在我身边很多朋友读完书，真的研究生、博士读完都已经快30岁了，这个时候你就要求他就马上就要有一个事业，然后有一个家庭，我觉得是非常严苛的要求。但他的父母是这样的一种教育方式，我觉得好羡慕，而且我觉得好适合，就是推荐给所有的父母。真的是这样，这个时候给孩子、给年轻的力量真的是非常足，底气是非常非常足的。很多人就我认为这个对你好，但是还是尊重孩子自我实现的方式吧。这个需要父母对人生有很透彻的了解，他不认为人生是就像我们讲爱情有时钟一样，那么人生也有很多人认为有时钟。我觉得30岁有困惑，其实是被这个我们社会的时钟给绑架了。30而立这个概念对我们的捆绑很大，但它是不科学的。人生的节奏它是不一样的，我们为什么一定要按照同样的节奏去安排自己的人生呢？这是很刻板的。以前我曾经做过一个演讲，就是我们不能要求所有的花在同一天开放，因为这个是太不照顾我们每个人个性化的特点了。所以呢，我们要懂得摆脱这样的社会时钟，能够走出自己的一个人生节奏来就可以了。对，是的。